然后因为 DV 演唱会我都唱母语哦，我曾经在这边在对面而已嘛，也是办母语演唱会啊。然后我想说2个小时的母语到底有没有听众会不会买单呢？啊，我就模仿那个韩国偶像有没有2个小时在小巨蛋唱歌的那种做法，虽然没有他们那么多的资源啊，但是还是尝试着做这样的演唱会。结果那一天破千人吧，超过1000多人的听众，我不知道他们从哪里来的，他们是口袋还剩下很多钱，怎么可以买得起门票，他就进来听2个小时都是唱母语的演唱会，我很感动，因为那一天大家都听得很开心，啊，而且我的表演方式就是那时候就唱母语唱到给人家怎么唱古谣啊，还是唱那个民谣的那种感觉。然后那天表演是有带 dancer， 然后9人编制的大乐队，然后又做服装跟造型，还有灯光跟投影，根本就是偶像明星嘛。然后觉得这个事情不知道还有没有能力再做第2次，所以决定把它录影下来。结果导演觉得他自己录得不错，于是乎就说要发行演唱会的 DVD， 我自己也吓一跳，很开心。然后为了这个 DVD， 所以才开始有一个系列的演唱会叫《森林系》，然后也在突破自己的表演的形式，就找了一群古典乐的乐手来跟我一起搭档，就唱阿美族的吟唱，然后跟西方的古典乐器放在一起，很矛盾啊。但事情我们相处得很好，可是还有另外一方面比较让我担心的就是，台东最近有东海岸有33个 BOT 案，大家知道可能是已经盖起来的叫美丽湾，然后美丽湾的海湾的北端就是我的部落，然后都兰部落。我不知道人类要寻求发展要用什么样的方式跟手段，但饭店其实大家都在干。88风灾把资本温泉全部的饭店都淹掉了，可是好像政府跟那个财团记不住这样的经验，他们把资本森林溪的温泉全部破坏掉，现在88风灾把他们的饭店都毁掉了，然后现在他要来盖我们都兰这边，我不知道饭店盖下去，然后表面上好像给原住民工作机会。可是我看起来，外面的观光客啊的钱全部都被饭店赚走了，住在部落里面的人1毛钱都赚不到，而且只能永远做那种饭店比较卑微的工作。有本事的话，让我当董事长嘛！我每年都在捐钱给部落的，我一定捐很多。可是不是啊，事情不是这样发生的。然后最近很多我们自己部落也发起了一连串的，就是反对 BOT 的，就是反对破坏的那种开发式的那种方法。然后当然也有一些外面的团体，像保护东海岸联盟，就是Danny哥啊、李烈杰啊、魏德胜导演啊，他们都参加联署，然后希望大家一起来帮忙这些事情。就是我们台湾已经没有多少土地了。这么漂亮的土地，你们来，现在都免费的哦。都兰的人也不会给你收钱的，因为这是上帝给我们的嘛，我们一起分享。但是哪一天被财团拿去了，你住一个晚上，海景第一排，搞不好4、5千块，对，你停个车也要100块，他们都要跟你要钱，但我们1毛钱部落的人都赚不到。所以我不想让这个事情发生，我们一起保护东海岸好不好？